欢迎订阅时事快线。我们每日提供最新资讯，以简明扼要的方式为您呈现全球重要资讯。每天10分钟，了解天下事。下边是详细内容。1. 中国捍卫稀土出口管制合法性，批评美国关税。据 CNBC 报道，10月9日，中国商务部宣布对稀土全产业链实施出口管制后，商务部发言人10月12日强硬回应称，此举完全符合国际法和世贸组织规则，是维护国家安全的正当举措。管制涵盖稀土开采、冶炼分离、金属冶炼、磁材制造全流程技术。中方同时批评特朗普10月10日宣布的100%报复性关税违反自由贸易原则，是赤裸裸的经济霸凌。中国占全球稀土供应70%，此举直击美国高端制造和军工命脉。对比2018年贸易战时中国谨慎克制，如今主动出击，展现战略自信，双方在关键资源控制权上针锋相对，寸步不让。这场稀土战会否成为压垮中美经贸谈判的最后一根稻草？国际贸易专家警告，稀土是现代工业的维生素，双方都握有对方软肋，中国控制供应，美国掌握市场，互相封锁将导致双输局面，全球供应链面临系统性崩溃风险，最终逼迫各国选边站队。2. 我们体内的微塑料，科学家调查其对健康的影响。据英国卫报报道，最新研究显示，人体内微塑料浓度正急剧上升。2024年大脑样本中微塑料水平比2016年高出约50%，且大脑中浓度比肝脏、肾脏高出30倍。这些小于5毫米的塑料颗粒通过饮水、呼吸、食物进入人体，全球每人每周平均摄入相当于一张银行卡的塑料量。动物实验显示，微塑料导致小鼠空间记忆、运动协调和耐力显著下降。对比20年前微塑料概念首次提出时人们的漠不关心，如今它已从海洋垃圾变成侵入大脑的隐形杀手。科学家称，研究结果令人不寒而栗，但直接治病证据仍不充分。这些快速累积在大脑中的微塑料会否引发下一代人的认知危机？神经科学家警告，若微塑料持续在大脑累积并干扰神经功能，未来可能出现大规模记忆力衰退、认知障碍甚至神经退行性疾病。但由于潜伏期长，等发现时恐怕为时已晚，人类或正经历史无前例的慢性中毒。3. 欧盟为非欧盟国民推出数字边境系统。据爱尔兰时报报道，10月12日，欧盟正式启动出入境系统 EES， 取代传统护照盖章，对所有非欧盟公民实施数字化边境管理。系统将采集旅客指纹、面部照片等生物识别信息，记录每次出入境时间和地点，监控申根区停留时长。此举旨在加强边境安全，打击非法移民和恐怖主义威胁。欧盟官员称，这将大幅提升通关效率，但隐私倡导者警告，可能被滥用为监控工具。对比美国2004年启动类似系统时引发的争议，欧盟此举显然借鉴了前者经验，但在 GDPR 严格数据保护背景下推行生物识别大规模采集，内部矛盾凸显。这套全面数字化的边境监控系统会否成为侵犯隐私的潘多拉魔盒？数据安全专家指出，生物识别数据一旦泄露无法更改，其中存储数亿人信息的数据库将成为黑客和情报机构的终极目标，且政府可能利用系统追踪特定群体行踪。民主监督机制能否跟上技术扩张速度是巨大考验。4. 亿万富翁为人工智能引发的社会崩溃做准备。据未来主义网站报道，硅谷科技亿万富翁们正大举修建末日掩体，为 AI 可能引发的社会崩溃做准备。扎克伯格在夏威夷建造3亿美元地堡，配备自给自足系统。OpenAI 创始人阿尔特曼在德州购置末日牧场，储备武器弹药。彼得蒂尔在新西兰秘密建造避难所。讽刺的是，这些正在全力推动 AI 发展的科技大佬，却是最担心 AI 失控的人。他们一边向公众宣扬 AI 将造福人类，一边悄悄为自己准备逃生通道。对比普通人对 AI 的乐观期待，这些掌握最多内幕信息的精英却在疯狂囤积资源修建掩体。这种巨大反差令人不寒而栗。这些最了解 AI 的人正在逃跑，是否说明他们知道我们不知道的危险？科技伦理学家警告，
当创造 AI 的人都在为末日做准备时，这本身就是最危险的信号，说明他们明知技术可能失控，却依然全速推进。普通人将成为这场豪赌的牺牲品，而精英阶层早已为自己安排好退路。5. 美国大学考虑限制国际学生招生。据印度快报报道，特朗普政府5月22日突然撤销哈佛大学招收国际学生资格，要求6793名留学生72小时内转学或离境，震惊全球教育界。此举被视为向全美高校发出信号，多所大学开始考虑主动限制国际学生比例，以避免政府制裁。F1签证费用从$160涨至$185，审查流程大幅收紧，中国学生首当其冲。特朗普声称要重塑美国文化秩序，将高校从知识共同体变成意识形态战场。对比美国长期标榜的学术自由和开放包容，如今政府直接干预招生，哈佛这所象征美国精英教育的灯塔显得格外孤立无援。这场对国际学生的政治清洗会否终结美国高等教育的全球霸主地位？教育专家指出，国际学生贡献美国高校每年$450亿收入和无数科研成果，驱逐他们将加速人才流失和学术衰退。中国、欧洲大学正趁机吸引顶尖学生，美国自毁长城只会让竞争对手渔翁得利。6. 美国情报部门协助乌克兰袭击俄罗斯能源基础设施。据德国之声报道，美国情报机构为乌克兰提供关键情报支持，协助其精准打击俄罗斯境内能源基础设施。乌军利用美方卫星侦察和信号情报锁定俄石油炼厂、天然气管道和电力枢纽，今年已摧毁俄数十处能源设施，严重削弱俄战争机器。美方提供目标坐标、防空漏洞和最佳攻击时间窗口，但公开否认直接参战。此举突破美方此前仅提供防御性武器的红线，标志着美国从幕后支持转向准参战状态。对比2022年俄乌冲突初期，美国谨慎避免直接介入，如今主动协助袭击俄本土，显示拜登政府一意孤行，将代理人战争推向危险边缘。美国这种准参战行为会否最终将北约拖入与俄罗斯的全面战争？军事分析家警告，协助打击俄本土能源设施已构成事实上的参战行为，若造成大规模平民伤亡，普京可能将北约认定为交战方并实施核报复。人类正在玩火，第3次世界大战的达摩克利斯之剑越悬越低。7. 天文学家探测到早期宇宙中最小的暗物质团块。据德国 T3N 科技网站报道，国际天文学家团队利用引力透镜效应，首次探测到早期宇宙中质量极小的暗物质团块，质量仅为太阳的数千到数万倍。这些微型暗物质结构被认为是宇宙最早期形成的种子，后来演化成星系和星系团。研究团队通过分析类星体光线被暗物质扭曲的微弱信号，破解了暗物质分布的精细结构。暗物质占宇宙物质总量 85%， 却不发光不反射，只能通过引力效应间接探测。对比此前只能观测到大质量暗物质晕，此次发现的微型团块为验证冷暗物质理论提供关键证据，揭示宇宙诞生初期的神秘面纱。这些早期宇宙的暗物质种子会否改写我们对宇宙起源的认知？宇宙学家认为，微型暗物质团块的发现证实宇宙结构从小到大层级式形成的理论，但也引发新困惑，为何如此小的结构能在138亿年演化中存活？这可能意味着暗物质粒子性质比预想更复杂，需要全新物理学解释。8. 巴基斯坦和阿富汗因边境安全和武装分子存在发生冲突。据印度马特鲁布米报道，10月11日深夜，巴基斯坦与阿富汗边境爆发激烈交火，阿富汗塔利班武装袭击多个巴基斯坦边境哨所。此前10月10日凌晨，巴基斯坦空军对阿富汗境内包括喀布尔在内4座城市发动大规模空袭，声称打击巴基斯坦塔利班武装分子藏身地。阿富汗国防部发言人称，这是对巴方侵犯领空的报复行动。导火索是巴塔组织在巴境内发动系列恐袭，巴方指责阿富汗塔利班为其提供庇护。对比美军撤离前，两国还能勉强合作反恐，如今塔利班掌权后拒绝配合，巴基斯坦一意孤行跨境空袭，双方从昔日盟友变成兵戎相见的敌人。
南亚火药桶随时引爆。这场因恐怖组织而起的边境冲突会否演变成两国全面战争？地缘政治专家警告，巴阿矛盾根植于杜兰县领土争议和普什图族分离主义。塔利班不可能交出巴塔同伙，巴方也不会停止越境打击，冲突将长期化，最终可能外溢至整个南亚，波及中巴经济走廊等关键利益，让本已动荡的地区雪上加霜。9. 模拟揭示地球磁场如何在液态核心中形成。据德国 T3N 科技网站报道，科学家利用超级计算机首次成功模拟地球液态外核中磁场生成的完整过程。模拟显示，地核中富含铁的液态金属以每小时数公里速度旋转流动，产生强大电流，进而生成磁场，这就是地球发电机效应。研究揭示磁场强度和方向的周期性变化机制，解释了地磁场为何每数十万年会发生逆转。地球磁场是生命的保护伞，没有它，太阳风将剥离大气层，地球将变成火星般荒凉。对比半个世纪前，科学家只能靠理论推测，如今超算让我们首次目睹地心深处3000公里的磁场诞生全过程，这是人类认知的又一次飞跃。这项地核磁场模拟成果能否帮我们预测下一次地磁逆转的时间？地球物理学家指出，虽然模拟重现了磁场生成机制，但地磁逆转涉及太多复杂因素，仍难精确预测。目前只能确认地磁场正在减弱，若发生逆转，可能导致数百年磁场消失期，卫星通讯、电网将瘫痪，人类文明面临严峻考验。10. 高市早苗或将成为日本首位女首相。拥护重新武装的日本并对中国采取强硬立场。据法国星期日报报道，10月4日，日本前经济安全保障大臣高市早苗在自民党总裁选举中以185票对156票击败小泉进次郎，成为自民党首位女总裁，并将在10月中旬成为日本102任首相中第一位女性。这位64岁的政治强人被称为女版安倍。主张修宪，将防卫支出提升至 GDP 的2%以上，强化美日军事同盟。他多次参拜靖国神社，对华立场强硬，支持台湾问题上对抗中国。对比石破茂相对温和的外交路线，高市上台意味着日本将走向更加激进的右倾保守主义道路，中日关系面临新一轮寒冬。韩国已警告，若日本军费超 GDP 2%，将重启独岛防御计划。这位对华最强硬的日本首相会否将东北亚推入新一轮军备竞赛？东亚问题专家警告，高市的修宪强军主张将刺激朝鲜加速导弹试验，韩国扩军备战，中日对抗升级，整个东北亚陷入安全困境恶性循环。11. WiFi 信号可以识别个人，带来隐私风险。据巴西数字视野网站报道，德国卡尔斯鲁厄理工学院研究人员10月12日发表研究，仅通过 WiFi 信号即可识别个人身份，即使不携带手机也能被追踪。技术原理是 WiFi 设备之间通信时产生的无线电波会被人体反射，不同体型、步态的人会形成独特信号特征，就像指纹一样。系统可生成类似摄像头画面的追踪图像，准确率达 95% 以上。这意味着路过任何咖啡馆、商场、办公楼时，你都可能在不知情中被识别和记录行踪。对比传统监控需要摄像头和人脸识别， WiFi 追踪完全隐形且无法防范，连戴口罩、墨镜都无济于事，隐私保护技术彻底失效。这种无孔不入的 WiFi 追踪技术会否让隐私彻底成为奢侈品？隐私权专家警告， WiFi 无处不在意味着追踪无处不在。政府、企业、犯罪分子都可能利用该技术监控特定人群，从政治意见者到商业间谍目标，任何人都可能成为透明人。未来通信标准必须内置隐私保护，否则人类将生活在看不见的全景监狱中。12. 全球预期寿命正在恢复，但青少年和青年死亡率却在上升。据加拿大 CTV 新闻报道，世界卫生组织最新数据显示，全球预期寿命在新冠疫情后正逐步恢复。2024年全球平均预期寿命回升至73.2岁，接近疫情前水平。然而令人担忧的是，10至24岁青少年和青年群体死亡率却在同期逆势上升，主要原因包括交通事故、药物滥用、自杀、暴力犯罪等。
美国青少年自杀率5年内上升30%，芬太尼滥用致死案例暴增，社交媒体成瘾导致心理健康危机蔓延。对比老年人从医疗进步中获益，使寿命延长，年轻人却在数字时代和社会压力下大量非正常死亡。这种生与死的年龄错位令人痛心。当整体寿命延长掩盖不了青年人大量死亡的真相，人类文明究竟出了什么问题？公共卫生专家指出，青年死亡率上升暴露了现代社会的系统性失败，精神健康服务缺失，毒品泛滥失控，网络暴力肆虐，生存压力剧增。若不从根本上改变社会结构和价值观，人类将面临年轻一代集体自毁的悲剧，文明传承将断裂。13. 犯罪率上升，特朗普考虑援引叛乱法。据英国卫报报道，10月7日，特朗普在白宫指责芝加哥犯罪问题极其严重，威胁若州长不解决，就由联邦政府介入。他考虑援引1807年制定的叛乱法，绕过地方政府，直接向美国城市部署军队。10月8日，联邦法官暂时阻止他向俄勒冈州波特兰市派遣国民警卫队的计划。伊利诺伊州州长则将向芝加哥派兵行为称为入侵。芝加哥市长约翰逊回击称，特朗普此举非法且违宪。对比美国立国原则中限制联邦军队干预地方事务的传统，如今总统威胁动用217年前的古老法律强行派兵，是对州权和地方自治的公然践踏。美国联邦制面临前所未有的内部撕裂。这部尘封200年的叛乱法会否成为特朗普走向独裁的法律武器？宪法学者警告，叛乱法曾被用于镇压反战示威和民权运动。若特朗普援引该法在和平时期向民主党州份派兵，将打开军事化治国的潘多拉魔盒，美国民主制衡机制彻底失效，内战阴影重现。14. 据称哈马斯领导人下令袭击基布兹和平民。据瑞典每日新闻报道，以色列情报部门披露的2022年备忘录显示，哈马斯领导人早在袭击1年前就明确下令攻击基布兹平民社区、青少年活动中心和小学，目标是尽可能多杀害平民并绑架人质。2023年10月7日，阿克萨洪水行动中，约3000名哈马斯武装分子突破隔离墙，造成1195名以色列人和外国公民死亡，251人被劫持。文件显示，袭击经过精心策划，事先侦察边境社区，策划用火箭弹掩护地面突袭。讽刺的是，以色列情报和军方提前获得该计划，却不相信哈马斯有能力执行。对比历次巴以冲突中的局部交火，此次有预谋大规模屠杀平民，改变了战争性质，成为以色列2年血腥报复的正当性依据。这份被轻视的袭击计划暴露了以色列情报系统怎样的致命傲慢。反恐专家指出，以色列长期低估哈马斯能力是战略误判，过度依赖技术监控，忽视人类情报。这种傲慢不仅导致10月7日惨剧，也将以色列拖入无法收场的加沙战争。情报失败的代价是数万条生命和地区永久动荡。15. 英国承诺提供2000万英镑援助，并计划在加沙重建中发挥主导作用。据天空新闻报道，10月9日，以哈达成第一阶段停火协议后，英国外交大臣宣布提供2000万英镑约2500万美元紧急人道援助，并表示英国将在加沙战后重建中发挥主导作用。联合国、世界银行和欧盟2月联合评估显示，加沙重建需超过500亿美元。世卫组织估算，仅医疗体系重建就需70亿美元。2年战争将加沙夷为平地，超过6.7万人死亡，基础设施全毁。对比英国在伊拉克、阿富汗重建中承诺豪言却最终草草收场的历史，此次2000万英镑相比500亿美元需求显得杯水车薪。但英国急于主导重建，显然是为抢占中东地缘政治先机，背后是脱欧后急需国际影响力的焦虑。英国这点援助和主导野心能否真正帮助加沙从废墟中重生？国际发展专家质疑，加沙重建是天文数字工程，英国自身经济困境重重，2000万英镑连杯水车薪都算不上。所谓主导角色更像是政治作秀，若国际社会不能持续投入且哈以冲突根源未解，重建终将沦为下一轮战争前的短暂修补。16. 荷兰政府夺取中国芯片制造商 Nexperia 的控制权。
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10月12日，荷兰经济事务部援引物资供应法对中资控股的安氏半导体实施行政指令，冻结其全球运营至少1年，理由是担忧关键技术流向中国母公司文泰科技。安氏半导体是全球第2大汽车芯片制造商，年产值超过147亿元人民币，其氮化镓和碳化硅功率器件技术对电动车和5G 至关重要。荷兰政府还支持安氏部分外籍高管通过法律程序改变股权结构，试图剥夺文泰控制权。对比2020年文泰斥资63亿美元收购安氏时，荷兰政府批准放行，如今以国家安全为由强行干预。文泰科技怒斥这是赤裸裸的政治打压和经济霸凌，一意孤行践踏商业规则。这场政府强行夺权的闹剧会否引发中国对荷兰企业的全面报复？国际投资专家警告，荷兰公然撕毁契约精神，开创恶劣先例，将摧毁西方营商环境信誉，中国必然采取对等反制。阿斯麦等荷兰企业在华业务面临清算风险，最终双方企业都成为地缘政治的牺牲品，全球供应链加速脱钩。17，在为视频游戏中的逼真 AI 开发事件模型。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马斯克旗下 Z 公司正开发基于事件模型的 AI 生成游戏，计划2026年底发布首款大型作品。事件模型是能理解物理定律、预测未来状态的先进 AI 系统，可实时生成逼真游戏场景而非预设关卡，让每次游玩都独一无二。Z 从英伟达挖来多名专家组建游戏工作室，试图将 AI 从文本图像生成推向交互式虚拟世界。马斯克声称这将融合游戏、机器人和现实物理，彻底改变娱乐产业。对比传统游戏需要数年开发周期和数百人团队， AI 生成游戏理论上可由算法自动创造无限内容，但能否真正好玩仍是未知数。科技圈对马斯克这次大胆尝试褒贬不一。AI 自动生成的游戏会否终结传统游戏开发者的职业生涯？游戏产业分析师认为，事件模型技术若成熟，将颠覆整个行业，数十万美术关卡设计师面临失业。但 AI 生成内容缺乏人文关怀和情感深度，可能沦为空洞的技术炫耀，玩家最终会怀念人类创作者注入灵魂的作品，就像怀念手工艺品一样。18，气候科学家警告地球的临界点即将到来，珊瑚礁面临大面积死亡。据德国南德意志报报道，国际珊瑚礁倡议组织4月发布声明，全球 84% 的珊瑚出现白化现象，这是1998年以来第4次全球大规模珊瑚白化，也是有记录以来最严重的一次。气候科学家警告，地球正逼近不可逆临界点，海洋温度持续上升，导致2009至2018年间 14% 的珊瑚礁永久消失，超过澳大利亚珊瑚礁总面积。珊瑚礁占海洋面积不到 1%， 却承载 25% 海洋生物，一旦崩溃将引发连锁灾难。澳大利亚大堡礁自2016年以来已6次大规模白化，科学家预测若不立即减排，50年后珊瑚礁将从地球消失。对比人类几十年工业化收获的繁荣，珊瑚礁历经数百万年进化，却在我们这代人手中走向灭绝，这是文明史上最沉重的代价。当珊瑚礁跨越临界点彻底崩溃，人类文明还能独善其身吗？海洋生态学家悲观警告，珊瑚礁崩溃将导致数十亿依赖海洋渔业人口陷入饥荒，沿海防护消失，加剧风暴潮灾害，旅游经济崩盘。而这只是多米诺骨牌的第一章，冰盖融化、永冻土甲烷释放等临界点将接连触发，人类将面临文明级别的生存危机。19，谷歌在全球200多个国家推出人工智能搜索。据海湾新闻报道，谷歌在2025年 Google I/O 大会上宣布，将 AI 驱动的搜索功能扩展至全球200多个国家和地区，这是搜索引擎历史上最大规模的技术革命。基于 Gemini 2.5 模型，用户可直接向 AI 提出复杂问题，并获得综合性回答，无需点击多个链接。新搜索可理解上下文，主动预判需求，提供个性化建议，甚至能生成视频摘要。这意味着传统搜索框加10个蓝色链接的模式被彻底颠覆。对比1998年谷歌创立时靠 PageRank 算法排序网页，
如今 AI 直接生成答案，内容创作者和新闻网站流量将断崖式下跌，整个互联网生态面临重构。谷歌一意孤行推进，或将引发全球内容产业集体抵制。这场 AI 搜索革命会否导致传统内容创作者和媒体的集体消亡？数字媒体专家警告，当 AI 直接提供答案，用户不再访问原网站，内容创作者失去广告收入和流量，最终将停止创作，而 AI 训练又依赖这些内容，形成恶性循环，互联网可能退化成 AI 自说自话的信息荒漠。20，克里姆林宫警告摩尔多瓦不要将俄罗斯视为对手。据罗马尼亚热点新闻报道，摩尔多瓦10月10日通过新军事学说，首次将俄罗斯明确定义为国家安全威胁。克里姆林宫立即发出严厉警告，称这是在布鲁塞尔指令下放弃中立与和平立场的危险举动。摩尔多瓦执政党领导人格罗苏宣称，德涅斯特河沿岸重回其控制只是时间问题，而该地区多次表明既不认为自己是摩尔多瓦一部分，也不认为是欧盟成员。俄罗斯总统助理帕特鲁舍夫年初曾警告摩尔多瓦可能在2025年内消失。如今新军事学说出台，令这一预言更加令人不寒而栗。对比2022年俄乌冲突前乌克兰类似的亲西方转向，摩尔多瓦正在重蹈覆辙，在大国博弈中格外孤立无援。这个夹在俄罗斯与北约之间的小国会否成为下一个乌克兰？地缘政治专家警告，摩尔多瓦既无军事实力，也无战略纵深，一旦正面对抗俄罗斯将迅速崩溃，而北约和欧盟不太可能为其直接参战，最终可能像格鲁吉亚和乌克兰一样沦为大国角力的牺牲品。东欧又一场人道灾难在酝酿。21，中国寻求深化与朝鲜的战略关系。据乌克兰 RBC 报道，10月9日至11日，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率高规格代表团访问朝鲜，出席劳动党建党80周年庆祝活动。这是中国总理时隔16年再次访朝。习近平10月10日致电金正恩，强调，无论国际形势如何变化，发展中朝关系始终是中国不变方针，双方应加强战略沟通，深化务实合作，密切协调配合。李强与朝鲜总理朴泰成会谈时指出，当前国际形势变乱交织，双方应更紧密团结协作，捍卫正当权益，维护国际公平正义。对比中朝关系曾因核问题降温的时期，如今在美国印太战略压力下，两国关系快速升温，东北亚地缘政治版图正经历深刻重组，中朝战略关系全面升级会否加剧东北亚的军事对抗和阵营分裂？东亚问题专家指出，中朝靠拢是对美日韩军事同盟的直接回应，朝鲜核武器加上中国支持将形成强大威慑，但也意味着半岛无核化彻底破产，区域军备竞赛加速，任何误判都可能引发灾难性冲突，东北亚成为全球最危险火药桶。新闻日日更，世界在手中。今天的时事快线就到这里了，有想法的朋友我们评论区聊聊，明天见。